硬的石头狠狠地扎进他的大腿。见识到大海威力的男人，只好抓起破烂的救生筏，艰难地往岛上走去。经过这次，男人不再敢轻易冒险离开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男人收集到的淡水早已消耗殆尽，走投无路的男人决定把这一堆快递都拆了。紧接着，男人撕开了第一个包装盒。这个男人竟然在荒岛上干起盲盒开箱。随着第一个包裹被打开，他发现里面只是一堆磁带。男人嫌弃地丢向一边，再打开第二个和第三个，分别是一封离婚协议书和一个附有球星签名的足球，明显也没啥用。接着第四个是一双白色的旱冰鞋。看着这锋利的刀片，男人拿来一个椰子试了试，椰子被轻松打开，冰鞋很实用。第五个是一件高档的女士连衣裙，男人在身上比划了一下，完全穿不了。他撩起上面的黑纱，若有所思，心里似乎有了主意。当他准备拆最后一个快递时，男人望着包装盒上的翅膀，觉得它代表了希望，犹豫了一下，决定不拆它了。男人用裙子